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露露，我又来了。今天处理洗衣机，看这个老式的洗衣机，看着还挺有感觉的，挺复古的，这个设计感还挺好看。这些就都卖了。这个洗衣机呢，卖的时候人家是要验铜包、铝包的。冰箱也都卖了，那个地方实在是装不下了，卖了，都卖了。卖了再收新的。哎，有的小伙伴说你们天天倒腾挺快呀，这不管挣不挣钱啊，气势必须在。人生苦短，图一乐吧。若将富贵比贫贱，一在平地，一在天呐。若将贫贱比车马，他得驱驰，我得闲。别人笑我太疯癫，我笑他人看不穿。最近各地方又严峻起来，希望大家做好防护，戴好口罩，减少出行。相信这一切很快就会过去。现在废品站里人慢慢少了起来，然后就只能猜货，也有时间欣赏废品站里的小美好了。眼前一亮，心头一暖啊！平时都没有看到，今天偶然欣赏到。终于在这个盛夏实现了吃西红柿自由，农家院的西红柿真的是纯天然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。喜欢我视频的记得给我视频点赞、评论、关注哦。我还是那个收废品的露露。一年一度的西瓜 play 又开始了，我们来看看怎么玩吧。